就算付出一切，善良也值得。我爱他，我不能失去他。我今天不能出门，必须在家里。你们收拾一下，来我家办公吧。所有这些他都喜欢，都给他带走吧。这是第一次有人看到了我在鞋子上的用心，这个人好像有点特别，可是他很注重外在条件。如果他知道我并不是看上去那么好，还会继续见我吗？我在办公室里听到了他说，这位袁小姐的资料是你们筛查过的，从事互联网自由贸易，没有具体领域，信息模糊，江边独栋，没写具体地址，也许只是在郊区河边有套自建房。热爱生活和运动，擅长图片绘制，也可以理解是喜欢逛街，擅长 P 图。家庭氛围良好，责任心强，喜欢小孩子。我猜是非独家庭，有个妹妹。是弟弟。这个简历是谁编的？为什么不调查清楚？老板，包装客户在咱们行业内也算是合理范围。这是合理范围吗？我认为这是明目张胆的欺骗。我也是没有办法。这位袁小姐，我给她介绍和她同水平的客户，她都不满意，所以我才……静姐，小美刚实习，不懂事。公司的会员制度既然还没有改变，就要落实。她知道我的身世之后，肯定会离开我吧？谢谢善良给了我一段美好的回忆。善良提议要去城堡结婚，我答应了。可我手里的存款不多了，我只能硬着头皮花光所有的积蓄，希望婚礼那天可以一切顺利。我期待了这么久，终于可以嫁给他了。鞋子的商标出了问题，我原本想跟善良商量延迟发货，可我听到了邹静他们跟善良说的话，他才刚上任不久，我不能让他为难，更不能让他失信于员工。尽管我非常讨厌万丽，但我也不得不买下万丽的鞋子，因为只有万丽的品牌价值才配得上寻觅。至于普利莫的，没关系，慢慢来。就算付出一切，善良也值得。我爱他，我不能失去他。师傅，等一下，我想拿一件东西。所有首饰、面膜机，还有酸奶，大大小小，不管是你要用的还是不用的，都给你寄来了。你还美呢，这明摆的就是不让你回家了。不，恰恰相反，他这是在给我找台阶下呢。我昨天回家放口红的时候，我故意把日记本摆到了台面上，善良一定是看到了。所以就算他把所有东西都寄过来了，还有一件最最重要的东西，他给留下了。什么？枕头，一个我没有它就会落枕，一个我没有它就会失眠，一个我没有它就会浑身不舒服的枕头。什么事儿？快说，我手机在等一个特别重要的电话。今天有例会，你忘了？我今天不能出门，必须在家里。你们收拾一下，来我家办公吧。